各位朋友大家好，现在呢，委内瑞拉的反对派领袖正在全国各地进行一场巡回的演讲，这实际上是一个全国性的总动员的过程。动员他们干什么呢？动员他们在将来的某一天，大家在同一个时间聚集到委内瑞拉的首都，去占领那里的广场，去包围那里的总统府，用这样一种方式显示强大的民意，然后用这个民意召唤军队，呼召军队，让他们倒戈，让他们兵变，让他们站到人民的一边，用这样一种方式啊，要促使马杜罗政权在失去军队的支持之后啊，黯然下台。这就是非常典型的颜色革命的套路，这就是非常典型的全民共振的革命模式。不需要进行武装革命，不需要进大规模的流血，但是用这样一种方式，我们完全可以改变一个国家的政治体制，改变一个国家的政权。那我可以在这里给大家预言，委内瑞拉的这一场革命一两个月之内一定会胜利。当委内瑞拉各地的这个反对派的民众聚集到首都之后，委内瑞拉的军警一定会化变，一定会站到人民的一边。为什么呢？有些朋友说他们可能会开枪啊，可能会对人民进行大规模的镇压。我告诉大家，军队它不是机器，不是说马杜罗啊按一个按钮他们就会开枪的。军队是由人组成的，无论是底层的官兵还是最高层的将领，他们都是人，有人他们就有利益上的算计，他们就有这个理性的考量。那么当马杜罗政权在国内已经失去了民意的支持，在国际上遭到了众多国家的围堵，那么这个时候他还有什么前途呢？这个国家已经被他们糟蹋了20年，已经糟蹋的不成样子了，是个人就知道他们绝对这种统治不可能维持下去的，军队跟着他们混有什么前途呢？更何况军队也是来自于人民的，广大的官兵都是来自于各个阶层的人民，尤其是中下阶层的人民的，他们本身在感情上面就是倾向于人民的。那么这个时候难道就因为你是名义上的首脑就必须听你的指挥吗？不是的，这个时候他们做出理性的判断，还是要站到人民那一边，还是要站到新的政治阵营，正在崛起的政治阵营，这个最有前途的政治阵营这一边，是更符合他们的利益，也更符合他们的情感。所以在这个时候他们一定不会开枪，他们一定会倒戈，一定会兵变。委内瑞拉的革命很快很快，一两个月之内一定会成功，大家拭目以待。中国这个国家和委内瑞拉有非常多的相似之处，其中有一个最大的相似之处就是他们的经济现在都在崩溃之中。委内瑞拉是已经崩溃了已经崩溃了，已经跌到了谷底，老百姓现在生计难以维持，所以说一定要求变。那么中国呢，现在正在崩溃之中，大家去看一看今年2月份的这些经济数据，那简直是惨不忍睹。中共过去40年之中对这个国家进行掠夺性的统治，这些权贵大家族已经把这个国家给掏空了，经济过去的那个荣景绝对不可以持续了，不能够持续了。而且现在正又爆发了和美国的这个贸易战，那么这一场贸易战打下来，无论中共是向美国投降，签订他的投降协议，还是中共负隅顽抗，那么最后的结果对他这个经济体系来说都是毁灭性的，对中共的这一套经济模式都是毁灭性的，都是难以为继的。那么经济崩溃就在今年一定会发生，经济崩溃之后会出现什么情况呢？会出现大规模的失业。那经济崩溃还有一个更对中共更致命的威胁，就是他们的维稳体系这个时候就会缺乏足够的资源来维持它的运作。那一方面呢，是维稳体系它的维稳的能力会降到最低点，另外一个方面呢，是老百姓在生计难以维持的时候，他们的反抗情绪会达到最高点，会达到临界点，那个时候就是革命爆发之时。委内瑞拉的今天就是我们的明天，这两个国家之间唯一的区别就是委内瑞拉的全民共振现在正在如火如荼的进行之中，而中国我们还有一段路要走，但是请大家放心，一定会达到那个阶段的。这一次的两会，
我们没有能够成功的动员几万几十万的老百姓一起走上街头。所以说现在很多五毛啊就出来说全民共振失败了。我告诉大家，全民共振没有失败，现在战斗还在继续进行之中，战争还没有结束，怎么能说失败了呢？更何况我们每一次的共振我们都有巨大的收获。我告诉大家，最大的收获是什么呢？最大的收获有两个。第一个呢，就是我们极大的消耗了对手的实力。我们每一次发一篇帖子，我们每一次发出一个号召一个倡议，对手啊就要派出大量的军警，就要动用大量的资源去探查去围堵，不断的这样的消耗他们，那么我们就是啊让敌人更加的衰弱，而我们自己呢在一步一步的变强。我们在海外的宣传平台从最初的五六个人现在变到了五六十个人，每一天都有新的人啊要想来加入我们。那么在国内就更多了，国内很多的网友，很多的这个维权的同道、民主同道，他们在理念上面都接受了全民共振的这个概念，都接受了全民共振的这个方法，他用这样的一种形式啊，用这个理念上面的这种契合在支持我们，同时也通用各种各样巧妙的行动，他们呢在配合着全民共振，这就是啊我们的未来的民主阵营的一个团结的一个基础。全民共振的队伍现在正在迅速的扩大之中，我们在积累实力，敌人在消耗实力，难道这不是胜利吗？更何况一个最重要的不同，一个最重要的成就，就是我们掌握了现在呀这个战场上的主动权。在过去四十年的这个民运和中共的这种对垒当中，中共在大多数时间他是掌握主动权的，他们一抓人，我们这边呢就要付出啊所有的努力去营救，我们这边呢就疲于奔命，而他们呢不断的抓人，不断的制造话题，他们掌握了主动。但是现在我们掌握了主动，现在啊我们不断的向他们发出进攻的信号，那么每一个信号出去，无论这个进攻啊是不是能够实现，他们都要调集重兵，都要调集啊数十万的军警到处去探查，到处去围堵，让他们疲于奔命。这就是我们掌握了主动，我们可以啊用一个帖子就调动他千军万马，你说这个不是掌握主动吗？掌握了主动权，那么这个战场将来赢的就是我们。在唐朝的时候，有一个著名的军事家叫李靖啊，唐太宗本人是非常会打仗的，但是呢，他都佩服李靖啊，佩服得不得了。有一次，他向李靖请教，说你每一战必胜，到底有什么样的独门诀窍？李靖就告诉他说，一部《孙子兵法》里面呢，这个千言万语，但是只要掌握了一句，就可以打赢仗。哪一句呢？就叫做治人而不治于人，翻译成现代白话就是啊，要牵着敌人的鼻子走，不能让敌人牵着我们的鼻子走，掌握战争的主动权，这是啊打赢战争的无上心法。掌握了主动权，我们就能够不断消耗敌人，掌握了主动权，我们就能在敌人啊显示出他的弱点的时候，我们全力一击，就给他致命的一击，就能够赢得整个战争。这就是啊掌握主动权的这样的一个战略，这样的一个心法。我们在全民共振的这个整个的战役当中啊，我们就一直在运用这个心法。给大家举两个例子啊，就是去年九月份的时候，我们就开始推动这个十一黄金周的共振的这个行动。那这个帖子消息一发出去啊，中共自然是派出了大量的警察国保啊去调查去围堵啊。更重要的是，更有意思的是啊，中国现在最大的一个维权群体，也是最有战斗力的维权群体是哪一个呢？就是退伍老兵，一共有5000万人，其中有很多人没有得到妥善的安置，所以他们经常上街，而他们的组织性非常强，战斗力非常强，这是中共啊非常忌惮的一个群体。那么这个群体呢，他们上街也照样遭到了这个武警的啊警察的暴力对待、殴打、抓捕。那么怎么样把他们的力量这个真正的发挥出来？所以说我们全民共振呢，就在
这个网上面呢发表了一些视频啊，发表了一些文字，就是在推广一种抗争的方法，叫做低烈度武装维权。因为现在啊，中共不可能说你一上街我就派机枪坦克就把你们啊全部给灭了，他只能是派出一些警察，一些武警，他拿着棍棒，拿着盾牌，戴着头盔去暴力对待啊，去镇压这些维权人士。而他们的那个武装啊是低烈度的，它不是啊非常难以获得的。而我们这个维权群体，任何维权群体，尤其是啊这个啊退伍军人的这个群体，我们很容易就能把自己啊取得跟他们一样的武装。比如说我们也可以拿根棍子啊，我们也可以戴个头盔啊，那么我一旦取得了这么简单的装备之后，我们的战斗力啊就跟那个武警警察一样的了，甚至比他们更强。因为我们呢是在保护我们自己，我们是站在正义的一方，心中有正气，身上自然就有力量。即使是我们只是跟他相等，那么他们要想镇压一群人，一个维权群体，他们必须得派出啊多于这个维权群体的警察这个数量。而那警察哪里有这么多呢？全国哪里有5000万警察呢？全国哪里有1000万警察呢？全国最多也就是500万警察，而其中的大部分他还要去执行别的任务啊，所以用来镇压的这个警察在全国最多最多也就是100万。所以5000万的退伍老兵，还有其他各种维权群体，那只有100万警察。如果我们用这种低烈度的武装维权的方式，那么警察很快就不够用了，警察很快啊就溃散了，他的整个的维稳体系很快的就瘫痪了。所以这个消息啊，这个帖子，这个视频啊一发出去之后，很快就有一些响应。那平度老兵呢就真的拿着棍子上去了，就戴着头盔上去了，这个让中共啊可是吓得不轻。他们呢在11黄金周之后啊，动用了大量的警力，在全国范围内，在5000万老兵当中啊去探查啊，去搜寻到底哪一些人接受到这些信息，接受到这些信息的人呢接受到什么样的程度，这对他们来讲几乎是一个不可能完成的任务，到现在他们还在进行。所以说让他们继续去查吧，我们呢只要继续推广，我们把这样的信息推广到一个维权群体，那么对中共来讲，对他们呢就是一个极大的威胁。这是一个例子。那不仅仅是对在这个维权群体啊这个里面呢，对中共已经呢掌握了主动权，甚至是在中共最高层我们也可以掌握主动权。怎么样掌握呢？我告诉大家，中共现在体制内绝对不是铁板一块，在体制内存在着反习势力，在体制内甚至存在着同情民主的、希望民主的势力，只不过是那些人呢在中共体制内当官当的时间太久了，这个雄性啊这种刚硬之气啊已经被磨灭的差不多了，胆子小不敢自己动手，但是呢他们敢把消息放出来，他们和我们联系，告诉我们习近平现在啊他的健康状况很堪忧。因为他现在啊已经有了老年痴呆症的初期症状，同时呢他的头发也已经全白了。那么这个消息呢，如果是在一个民主国家这就不算什么消息，在专制国家，对这个最高的这个专制首领他的健康状况，那是可是顶级的国家机密。因为如果是大家都知道习近平现在身体已经不行了，精神状态已经不行了啊，急剧的衰老了，那么他的那个班子，那些跟着他呀混的那一批啊爪牙，那一批亲信，那就会惶惶不可终日，他们就啊一定会尽快的寻找新的靠山啊，寻找新的阵营去投靠。那这对习近平来讲，这是不可承受的打击。那这一次呢，他们回应的啊，他们应对的还是相当的迅速，相当的不错。我们这个消息一发出去，在互联网上一发出去，当然了，体制内很多人都看见了这个消息啊，就很快的在体制内上层呢就在开始传。那么习近平这个时候啊，他的班子啊做了一件正确的事情，对他来讲正确的事情，他既没有像以前一样把头发全部染黑，也没有啊把头发这个白发呀完全暴露出来啊。
他留了啊几根白头发不染，让大家看出来他现在比以前呢确实是老了一些啊，我没有掩饰，我现在确实是老了一些，但是呢我也不是须发尽白，那我现在啊还是有能力，还是有体力啊，健康状况还是可以让我继续干很多年，这就是发出的这么一个信息。所以这次两会习近平的那几根白头发呀，很多人在议论都没有议论到点子上，这就是他为什么今年要留出几根白发的一个原因。那这次呢他应对的是不错，过关了啊，可以打90分，但是呢我们今后不断的还有新的招数啊，今后北京的体制内的那些啊同情民主的心向民主的人，他们还会不断的透露信息出来啊，大家就继续的这么过招，我们一定会赢，因为我们掌握了这个战场的主动权。还有一种诋毁全民共振的论调就是炮灰论，他说我们全民共振是以国内同道的牺牲来换取我们在海外的利益，在海外的名声，这简直是啊颠倒黑白。我们全民共振从来没有鼓动任何人去走上街头抗争，我们只是告诉那些因为利益受到损害，因为权利受到侵犯而自己要走上街头抗争的那些群体，那些个人，我们告诉他们一定不要啊分散的去，一定不要啊自己单独的去，要跟大家一起去，要把自己的行动的频率跟大家调到一致，越多的人一起去，那么对我们自己的这个保护就越多，他们镇压起来就越困难，我们的利益就越容易实现。这就是全民共振的一个基本的理论，基本的论述，这怎么是拿别人去当炮灰呢？而且我们一再提醒在国内的有政治意图的那些团队，那民主志士一定在这个时候啊不要轻易的冲到前线，不要参与全民共振的具体的活动，我们最多啊只是在私下的口头的传播全民共振的理念，在是这个啊联系那些各个地方的那些维权团体，跟他们建立联系而已，这哪有什么风险呢？这哪里是要鼓动他们推动他们去牺牲呢？再说了，我们全民共振的发起人领导都在国内，我们在海外只是一个执小小的执行机构而已，只是他们下级而已，哪里有可能说下级要把上级当作炮灰呢？这简直是荒唐嘛。再说了，我们在海外的这个啊，这个全民共振平台的这些同道，难道我们没有牺牲吗？我们早就付出了我们的牺牲了，在80-90年代我们就付出了我们的牺牲了，那么现在还在不断的牺牲。80-90年代的时候啊，我和建民，我们当时都有非常好的条件，那如果是愿意跟这个社会融洽的相处，我们愿意包容那些罪恶，我们不做出抗争，那么我们可能生活过得很好。好到什么程度呢？我们如果是走进跟中共的这个体制啊合作啊，去进入他的体制，我们可以啊轻而易举的捞个一官半职啊，吃香喝辣啊，甚至是在他那个体制内谋取高位。现在我的同学里面呢，师局级的大把啊，在我们的这个比我们年长几级的学长里面呢，部级副部级的都有，甚至是再高几级的啊，高个5-6级的，现在已经当到啊中共的总理，当到中共的常委了。李克强、胡春华那就是我的学长啊，但是我们拒绝了走那条路。如果说我们当时在国内要想从商的话，那也有很多条件，只要把这个关系网同学北大同学的关系网动员起来，要想发财那是轻而易举的。现在北大的人里面亿万富豪好多个，多了去了啊。那如果是不想做生意也不想当官，即使是走专业的道路啊，去当个律师，那生活也是过得非常的优裕啊，在社会上也是非常的受尊重。但是呢我们没有走这条路，我们把这些现实的利益全部抛弃了，走上了跟中共对抗的道路。我很多的同学亲戚朋友他们都不理解，我只能告诉他们，我天生的就有反骨，这辈子跟中共干定了。最后啊，我牺牲了自己的学业，被学校开除了，我牺牲了自己的职业，律师资格被剥夺了，以前也可以想过去当教授，但教授肯定是不让我当的了，
那最后呢，甚至是生存的空间都被剥夺了，只好在30岁的时候啊，连根拔起，流亡到海外，重新再来过。你说这个算不算牺牲？这一点牺牲呢，跟其他的同道比起来，那算是小的了。比如说西哈诺啊，还有袁湘，他们在国内啊，都是啊，一个是在这个企业界啊有成就的企业家，那另外一个呢是在体制内的啊，也是受人尊重的这样的一个这个官员，他的这个家庭呢也是体制内的啊一个非常有势力的这样的一个家族。但是呢，他们走上了和这个体制对抗的道路，最后周成峰失去了他所有的家产，现在呀，所有的银行账户都被冻结了。那么这个时候啊，他现在只能在纽约啊，一边打工，一边呢从事民运。袁湘居士他失去了他所有的一切，现在被整个家族所抛弃，那么现在来到海外，那过着非常简朴的生活，这不是牺牲吗？这一点牺牲还算不了什么，吴建民的牺牲那才叫巨大。他在89年的时候是南京学运的领袖，89年之后啊，他没有选择逃亡，而是选择继续抗争，被抓到之后判刑，判了重刑，判了10年啊，最后在监狱里面啊，用这个加倍的苦力啊，最后赢得了自己提前几年释放。这就是他付出的巨大的牺牲，那7-8年的时间，最美好的青春就是在监狱里面度过的。那么后来出来之后又参与维权运动，那又领导维权的行动，最后又得举家逃亡，这难道不算是巨大的牺牲吗？要讲炮灰论的话，我们是在把自己当做炮灰，我们是在把自己当做民主运动的垫脚石。现在你们那些五毛，你们那些啊被五毛所蛊惑的，我相信呢，现在民主阵营，国内民主阵营里面的这绝大部分的人，尤其是老一批的这些民主同道，大家对我们都有一些了解，大家都理解我们现在正在做这件事情的意义，大家都是支持的。但是民主圈呢，现在呀，民主阵营现在呀，人数增加的很快，不断的有新人进来，那么这些五毛啊，这些中共的爪牙，他们就是在这一批新的民主同道上面呢，在他们身上做文章，来影响他们，妄图制造海内外啊民主阵营的分裂，妄图制造啊国内的民主圈里面的这个内部的争议，这就是他们的居心所在。所以说，希望大家一定要不能够上当，一定要抵制他们。还有一种啊论调就是全民共振不可行，街头革命不可行，因为中国人民太软弱了，素质太低了，而中共的监控力量太强大了，人民不可能走上街头，这简直是无视现实。现在人民每天都在走上街头，现在成都七中的学生家长走上了街头，前些天湖北天门的学生走上了街头，在以前广州的、深圳的、茂名的、昆明的、厦门的，各个大城市的、各个中等城市的，都有老百姓走上街头，人民已经走上了街头。中共的监控力量确实是很多很强，但是他再怎么强，他也不可能监视14亿人，他再怎么强，他也不可能把大家全部都锁定在家里。只要大家利益受到损害，只要大家这个还在有意识的这个抗争的精神，那么就一定会有抗争的行动。那么我们现在看见抗争的行动在全国各地是此起彼伏，现在最重要的问题是大家不能够形成共振效应，大家还没有形成共振效应，大家现在是分散的。我们现在的力量，我们现在的爆炸力是以鞭炮的形式存在的，我们要把这些鞭炮聚集在一起，它就会以炸药的形式存在，它就能够炸毁这个专制体制，能够为民主开辟出一个新的领域出来。所以说我们现在的真正的工作是要把这些抗争者，把这些抗争的行动，把他们调到同一个频率上面来，让他们在时间上，让他们在空间上相对的集中，我们的力量就会很强大，我们就会用共振的效应震垮中共，这才是我们应当走的路。不要说全民共振走不通，
要问问你我们自己，我们有没有找到一条更好的道路？难道我们要去 走改良之路吗？明显的那条道路已经被中共全部的否决，已经全部的堵死了。他们已经把改良主义者，把改良主义的领袖关进了监狱，甚至加以杀害。刘晓波现在已经尸骨无存，难道我们还要走这条路吗？难道习近平已经暴露出他的这个独裁者的狼子野心，已经把全国在拉向文革的这个老路上的时候，我们还要再幻想着改良吗？根本不可能。那么武装革命的道路我们可以走吗？当然也走不通，我们人民没有这个能力，现在没有这个条件，我们甚至是连一个排一个班的武装力量都组织不起来，我们怎么能够和200万人的军队，现代化的军队加以抗衡？那么我们现在唯一剩下的就是很多个国家曾经证明的走得通的道路，现在委内瑞拉正在走的道路就是颜色革命、街头革命的道路，而全民共振就是启动街头革命的一个最佳的方式。不要说民运过去40年没有成功，民运是完全失败的，要问自己为民运做了什么。现在在中国民间最缺乏的是组织性的力量，大家有没有组织自己的民主团队呀？现在在中国有很多的维权力量，大家有没有去加以联络啊？现在有很多的领域可以让我们去发展我们的影响力、动员能力，大家有没有去做啊？学生家长联合会，大家有没有去组织啊？业主委员会，大家有没有去占据那个席位啊？大家有没有在自己的社区、在自己的城市来为民主做一点点铺垫的工作啊？在为未来的民主运动、民主革命做一些准备工作啊？没有做这些，大家互相攻击，难道这是追求民主的正确的方法吗？所以说，我希望广大的民主同道，大家一定要明白，推动民主，这是我们民主派、中国民主派共同的责任，不是全民共振的一个团体的责任，大家必须得共同努力，最后啊才能够成功。只要我们共同努力，而且一定会取得成功。谢谢大家，再见。